大家好，欢迎收看本期的巨魔工厂。全国政协委员、航空工业直升机总设计师吴锡明接受记者采访时表示，包括在研的型号在内，中国直升机家族将包括从500公斤级到40吨级的完整型号族谱，能满足各种用途。市场需要什么样的直升机，我们就能拿出来对应的型号。中俄联合研制的40吨级重型直升机是外界最为关注的明星型号。今日俄罗斯电视台曾介绍说，这种吨位的重型直升机最多可外挂15吨载荷。中俄计划生产近200架，相关协议将在近期签署。重型直升机模型对于该项目的进展，吴锡明介绍说，40吨级重型直升机作为中俄两国战略合作项目之一，经过多年的谈判，目前在相关技术、管理、商务领域的谈判都达成一致。俄媒声称，中俄对重型直升机采用何种发动机依然存在分歧。报道称，北京希望采用乌克兰的 D136 涡轴发动机，而俄罗斯则推荐俄制 PD-12V 发动机。不过该报道承认，对中国来说，从乌克兰购买 D136 的改进型更便宜。这款发动机性能优良可靠，且一直处于不断完善当中。当然，也不排除俄制发动机最终会优于乌制发动机，但 PD-12V 的劣势在于价格更高。它的研发、测试和取得许可证还需要时间。无论如何，最后的决定权都在北京手中。俄罗斯米负26提及当前直升机核心技术存在的薄弱环节时，吴锡明表示，我们在直升机传动系统领域的积累不足，尤其在40吨级直升机的传动系统领域，俄罗斯更有经验。俄罗斯的米负26是56吨级的，我们跟俄罗斯合作的目的是取长补短。他表示，这个项目合作完成的标志是中国要能完成重型直升机的生产制造，预计到2032年左右，这种40吨级重型直升机将完成取证交付。